在地新闻，后来乡亲啊无讲，咱拢唔知。讲咧甲神明跋杯的迄个杯，那是用竹仔头来做的，灵性相关。啊，全台湾即摆还阁有咧做竹头杯的师傅，就伫咧家己的六骹。这位老师爷看到即摆大量生产的杯品质拢真歹，所以决心要甲这个用要失传的竹仔头新杯用手工搁甲做转来。今仔日的看见台湾国宝师傅。现场想要问神明的代志，拢是透过跋杯来传达。不过黄玉芬师傅，伊表示讲上有灵性，会当真正互人神进行沟通的，就是这种造型真少看到，叫要失传的竹头杯。竹头上好的境界，就是咧讲的这七星杯，所谓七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制作过程真高工，这竹头先起除基艺了后，表皮爱泡1个月，等气温大时才个破开，再来佮继续泡1冬，才会当开始收抹叶杯身，还佮有定型抛光甲抹油，到完工的时至少嘛要2冬。这无泡到2冬，竹头泡无干，摕去红架桌顶，会生菇，会草丝。慢慢啊磨，慢慢啊刻会出半月形，纹路嘛袂用去走去。啊，变过来甲看，纹路有对无？这粒杯若有钢起来竹头，才有效；啊，若毋是钢起来竹头，这粒杯无力。50冬前的台湾，家家户户大部分拢是用这种竹头杯，不过渐渐失传去，被其他的茶库甚至是塑胶的材料取代。河北港装潢出身的黄玉芬，伊重新打造出这种传统的新杯。这豆豆啊，去扫魔术，啊，这豆豆问因怎庙会留一杯千拜拽，吼，啊，才甲因请教安尼，啊，因这豆豆啊，甲阮讲一寡跩咱杯做杯的由来。黄师傅是愈做愈有心得，而且还创立品牌，靠着自身的努力，好差一点就失传的国宝竹头杯会当继续流传落去。